肉粽摊前，客人络绎不绝，随便买都是一大袋。越接近端午节，买粽人潮越来越多。我们那个昨天上课老师说这个很好，他说是他吃过最好吃的。听到别人推荐，马上就来尝鲜。位在南门市场这间老字号招牌，除了南部粽、北部粽20多款口味，其中这样鸡腿棒棒粽可是老板推出的限量商品。然后就像整只鸡腿。老板现场剥开粽子，外头油亮的麻油饭包住一整只大鸡腿。原来这独有的创意发想是为了考生而做准备。那既然是为考生，我们就包了很多鸡腿，啊，名列前茅。今年是因为在中基市场最后一年，明年就要搬到新市场去了，所以今年就再包推出来一次。同在南门市场的粽子店，店员的手没停过，打开粽叶装进米粒，接着把肉放进去称重，手脚利落在一旁赶工。客人上门也是一直买，他们也有推出独有口味，推出一款黄金火腿减重，这个是市面上吃不到的粽子，因为像现在天气热的话，像现在这种冰冰凉凉的，冰冰就是吃冷的就可以了。其实每个摊位传统粽都很热卖，像是北部粽粒粒分明，包着香菇，多数人都会买。另外福菜粽馅料含有现打的蛋黄，再包进自制梅干菜也很夯。但随着原物料上涨，每样粽子售价业者不得不调涨5元。粽子里面所有食材都涨价，你像米啊，像蛋黄，像肉，香菇，甚至连叶子跟绳子都涨价了。卖粽业者一开店就忙得不可开交，加紧脚步赶订单，希望让客人能过个好节。三立新闻谢文祥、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。